女人嫉妒丈夫把遗产都交给女儿，于是她拿着利器抵在女儿的脖子上，威胁丈夫修改遗嘱。无奈之下，丈夫照修改的遗嘱。为了让丈夫快点死去，女人用重金买通了医生。所有人当着丈夫的面搞事情，直接把丈夫气得咽气儿了。女儿得知此时非常的愤怒，为了替父亲报仇，她直接抄起刀子将母亲的头斩了下来。医生为了保命和保密，答应了和对方结婚。所有的秘密埋在了女人的身体。可没过多久，茶园就接连发生工人自杀的事件。夜深人静时，喝得酩酊大醉的工人听着收音机的音乐沉睡了过去后，外面的灯光变得忽明忽暗，收音机里的音乐也变成了哭泣的情人。奶奶突然睁开了双眼，突然发现一个头颅正紧紧盯着自己，她吓得缩到床角，突然头颅发出刺耳的尖叫声，接着操控一旁的麻绳勒住了男人的咽喉。随着绳子拉紧后，男人就被伪装成上吊自杀的假象。短短1周内，茶园的5名工人竟然以这种方式死去，死者的家人们也没有察觉到他们有任何的异常，这也成为了警局中一桩悬而未解的疑案。在这个时期，苏哈托当就任成为了新的总统，他成功的实现了经济增长，却造成了严重的通货膨胀。连环凶杀案后的3个月，茶园主人拉拉和丈夫度蜜月归来时，遇上了阴雨天。丈夫看着田地发呆时，却发现了一个红衣的女子正在紧盯着自己，因此吓了一跳。他本没有当回事，然而到了夜里，拉拉在床上熟睡时，突然无意识地挣扎了起来，吓得丈夫腿都软了，她只能瘫在了地上，连忙呼唤起了佣人帮忙。乔克闻声赶来后，帮忙打开了门，所有抽的水杯泼向了拉拉。拉拉清醒后，对刚刚发生的事情丝毫没有印象，还因为乔克在自己的房间中发了脾气，乔克只能理亏地离开了。第二天，丈夫不好意思地对着乔克道歉后，突然提起自己回来时，本该晴朗的天气却阴雨绵绵。乔克为了保住自己的工作，只好谎称知道好事发生的预兆，甚至不敢将茶园不久前死去的几名工友的事情讲出来。夜里，丈夫担心拉拉会有睡眠瘫痪症加重，于是查阅起了关于心理治疗的书籍。突然，收音机里播放起了哭泣的情人，她走上前去调了频道，刚一转身，音乐继续播放了起来。丈夫忍无可忍地拔掉了线，却发现收音机里传出了女人的笑声。他吓得躲回了卧室中，却发现拉拉在这浑身抽搐，一只手还指着窗外。丈夫向手指的方向望去，却发现窗户外面有一颗双眼发着红光的头颅。吓破胆的丈夫慌乱间大喊着乔克帮忙，然而这一次并不顺利。两人还没有走进卧室，四周的电灯突然灭掉，一片漆黑中，乔克用力地打开卧室门，却发现拉拉漂浮在半空中。在他大声的念咒语后，拉拉才重新回到了床上。然而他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怪罪乔克，在他闯入自己的卧室之中，似乎根本不给丈夫解释的机会，连同他一起训斥了。忍无可忍的丈夫决定找驱魔专家优素福帮忙。他刚到诊馆，就看见一个小女孩身体反弓着，手脚并用的向前爬去。优素福硬控了小女孩5秒后，便完成了驱魔仪式。随着丈夫主动上前搭话，优素福立刻认出是自己的老同学苏坦。两人叙旧后，苏坦想起了自己妻子的异常。虽然拉拉一直患有睡眠麻痹症，但是接连2晚的表现却如同附身了一样。优素福一听来了兴趣，立刻陪着苏坦来到了家中查看。优素福来到了卧室后，为了检测拉拉是否中邪，将驱魔粉撒进了一个装满水的杯子中，随后便嘱咐起了苏坦：Diamkan 1 hari. Jika besok tetap bersih, semuanya aman. Jika kotor, awak dan istri awak dalam bahaya。拉拉却在此时赶来，因为格外厌恶别人闯入自己的私人领地，拉拉毫不犹豫地驱赶了优素福。送走了老同学后，苏坦委婉地表示自己请优素福来，只是想治疗拉拉的睡眠瘫痪症。拉拉就很清楚对方是一个驱魔师，他坚决地否认屋子里有阿飘。然而拉拉的话音刚落，整个屋子因为突然停电，陷入了一片黑暗之中。苏坦想去点燃蜡烛，却发现刚打着火就被上方的一阵风吹灭。苏坦吓得躲到了一旁。拉拉见状，只好亲自点燃了蜡烛，一扭头却看见一颗血淋淋的头颅正在碗中盛放着。苏坦直接被吓得晕了过去。拉拉这下也相信闹鬼的事情。等到天亮时，拉拉主动邀请优素福来到卧室看望苏坦。虚弱的苏坦强调着自己碰见了一个飞头鬼后，优素福快速走到了另一侧床头柜，查看了水的颜色，果然发现水已经彻底变成了黑色。显然飞头鬼是一个十分恐怖的存在。优素福经过施法查探后，发现并不是恶魔，而是生前使用过黑魔法的人类，死后才变成了飞头鬼。他们通过受理婴儿这种方式获得永生，并执着地想要回自己的身体。这类人的死法也非常的可怕，为了切断身体内流淌的黑魔法血液，对付他们的人会将头颅直接斩掉。苏丹想要请求优素福召唤灵魂的方式和飞头鬼对话，却遭到了拉拉强烈的拒绝。他一心要求着优素福彻底除掉飞头鬼。在3人准备吃饭时，苏丹甚至有了应激反应，生怕优素福掀开罩子后露出人头圣眼，好似一切如常。突然拉拉发现窗户上浮现出了一个飞头鬼的影子，他立刻吓得大叫了起来。苏丹则被拉拉吓得躲到了他的身后。优素福为了驱鬼住进了客房中。他白天百无聊赖参观房子时，却发现一张合照被反扣了过去。优素福将照片反转过来，
询问起佣人乔克原因，乔克却因为紧张的跑到了墙边，将相框再次扣了过去。面对优素福的疑问，乔克只好坦言，这边是拿阿玉夫人现在去荷兰生活了，但事实上没人知道他现在在哪里。怕惹祸上身的乔克说完便匆忙离开了。因为优素福百计设法想要邀请邪灵对话，拉拉却再次唱起了反调。他强烈的拒绝了与邪灵沟通。下面有一个黑影就出现在了门口，在对方敲门时，优素福突然推开门查看，却中了飞头鬼的调虎离山计。飞头鬼径直的朝着拉拉飞去，锁掉了自己的身体。优素福连忙跑了过来，想询问飞头鬼的身份，却被他一甩头甩飞到了一旁。拉拉趁机连忙跑路了，飞头鬼却穷追不舍，最终还跑到腿软的苏坦，将拉拉护在了身后。好在优素福及时出手，将飞头鬼暂时摆脱了。随着他也察觉到了拉拉似乎有所隐瞒，于是第二天，优素福就背着夫妻俩潜入到了拉拉父亲的房间中。他试图找阿玉的照片时，身后的摇椅却在无风晃动。拉拉来到父亲的房间时，察觉到有人闯入的痕迹。此时茶园的工人正在为被害虫迫害的茶叶担忧。突然，一人被音乐声吸引到了仓库中，他在这里却见到了一直未出现的工友，现在在仓库中上吊自杀了。不少工人因此心存芥蒂，现在想要大批量的辞职。此事也惊动了拉拉和苏坦。茶园里已经有不少工人在睡觉中离奇死亡。拉拉为了控制舆论，这里禁止佣人在讨论此事。随着优素福赶了回来，拉拉立刻追问他擅闯父亲房间的原因。优素福却在此时推断出拉拉一定是有事瞒着自己。苏坦回家时曾见过阿玉的身影，接着拉拉就得了睡眠瘫痪症。飞头鬼还一直追着他索要身体。拉拉被问到哑口无言，突然苏坦剧烈的咳嗽起来。拉拉连忙搀扶着丈夫回到了房间。优素福给了一个人偶和一袋盐，嘱咐好了使用方法后便已停止了追问。夜晚苏坦突然发起了高烧，拉拉想要带着丈夫去医院，却遭到了阻止。Aku tidak takut, Ra. Kita dalam bahaya, Ra. Mama marah. Mama marah, Ra. Mama marah. Enggak, Mas. Enggak. Mama udah gak ada. Siapa yang mau marah?夜深人静时，优素福为了摸清夫妻俩与飞头鬼的恩怨，在这施法申请和魂灵对话。亚楠却在此时找上了门，他带着优素福找到了阿玉的生母，了解了关于阿玉的身世。阿玉是一名寡妇所生，她就不甘平庸，想要嫁给夫人做太太。于是阿玉背着母亲找到了一位著名的萨满，通过将灵魂出卖给魔鬼的方式，换取了自己的美貌。 Begitu bersekutu dengan setan, pesona Ayu merekah seperti kembang mekar. Dan William Saunders pun 拉拉的父亲威廉也为了倾倒，于是两人顺利成婚。阿玉生下了拉拉后，却嫉妒起女儿，认为拉拉会抢走丈夫的宠爱，所以阿玉尝试着杀死女儿。他故意带着拉拉来到了危险的茶山玩耍，并通过抛球的方式将拉拉哄骗到危险的境地中。好在威廉及时赶来，才避免了拉拉即将遭遇的危险。拉拉在威廉的保护下顺利的成长为了大人后，威廉决定将遗产和整个种植园都继承给女儿。阿玉却因此十分愤怒，她认为失去了丈夫的宠爱，强烈的要求威廉将种植园给自己。威廉却拒绝了阿玉，只因他整天都在研究如何变美，根本不会去管理种植园。阿玉忍无可忍的撂下了狠话，他举枪威胁了威廉将种植园给自己，否则就杀了拉拉。威廉本来妥协了，准备修改遗嘱，却因为急火攻心，便搂在了床上。母女大战就此拉开了帷幕。等待着医生离开后，阿玉就将遗嘱和笔放在了威廉身旁，要求他修改，否则就将拉拉杀死。无奈之下，威廉只能同意了此事。等到威廉身体好转以后，他提起了阿玉出卖灵魂给魔鬼的事情，接着掏出了一本小书，嘱咐着拉拉用这个对付阿玉。他想买辆二手车，又担心预算不够，这些不用担心，可以打开懂车帝二手车板块，里面有好价中心，搜索心仪车型就能看到各种降价车源和购车补贴，还有限时补贴、品牌直降的功能。现在点击左下角就能了解。然而事情没过多久，阿玉为了气威廉，用重金买通了一生苏坦，收敛了当着威廉的面爱美，直接将他送走了。达拉得知此事后非常的愤怒，为了替父亲报仇，他直接抄起刀子将阿玉的头砍了下来。苏坦为了保命和保密，答应了和拉拉结婚，苏烈的秘密埋葬了阿玉的身体，随后将汽油浇在了阿玉的头颅上，并用一把火烧掉了。尤素夫得知了阿玉的畸形的价值观后，突然也理解了拉拉。阿玉的母亲表示查运遭遇虫害减产，也是阿玉的诅咒导致的。如今只有尤素夫是解除诅咒的最佳人选，他只需要将阿玉的头放回身体后便能结束。解除诅咒的时间还要卡在阿玉当初的死亡时间，如今已经逼近凌晨2点。尤素夫忧心忡忡地走出门外，苏坦却在此时赶来，砍下了他的脑袋，并要求了亚楠将尤素夫的身体埋掉。突然半夜惊醒的拉拉发现苏坦已经不见踪影，他着急地下令寻找时，却和飞头鬼出了个正着。
飞头鬼再次逃入起了自己的身体。拉拉匆忙逃窜时，不慎跌下了楼梯。他拖着受伤的腿，躲在了父亲的房间中。拉拉快速地反锁了大门，摸索到了抽屉中藏着的手枪。他正准备将子弹填入枪内时，父亲房间的电话突然响了起来。拉拉接到电话想要求救，却发现是飞头鬼的伎俩。突然，一旁的电视播放起了阿玉生前的跳舞画面。在拉拉惊恐的注视下，阿玉缓缓地从电视中爬了出来。拉拉吓得连忙开枪射击。阿玉却在此时表演起了投身分家。拉拉想要逃跑，却被阿玉困在了房间中。无处可逃的拉拉被阿玉的黑魔法扼住了咽喉。与此同时，苏丹将阿玉的尸体挖了出来，将他的头颅和身体一同埋葬了起来。阿玉不甘心地化作了一团黑气散去。久余生的拉拉和苏丹喝酒庆祝了此事，两人喝得酩酊大醉时，乔国忍不住地叫住了两人。他通过亚南得知了夫妻俩干的事情后，便好心地建议两人按照伊斯兰教法埋葬阿玉的遗体，这样他的灵魂才能得以安息。苏丹和拉拉却先要对着乔克威逼利诱，要求他对阿玉的死保密。夜晚拉拉抛到浴桶时，门却缓缓地打开了。他以为是苏丹正准备邀请他共浴，苏丹却在此时看到了赤裸的拉拉朝自己走来。后来乔克接着请了巫师帮忙，阿玉的怨念才被压制住。拉拉挣扎地回到了房间，却在愤怒地指责了大家对自己太过刻薄。拉拉从小就意识到这里并不受母亲待见，不仅如此，青春期时母亲还对自己起了杀心，更是因为母亲，拉拉还失去了唯一庇护自己的父亲。于是他不肯原谅阿玉。最终拉拉在父亲灵魂的抚慰下终于恢复了平静，他同意了安葬阿玉，揭露这一切孽缘。葬礼结束后，拉拉因为苏坦的死去警局录了口供。拉拉一夜之间长大了很多。回去的路上，他同意了让乔科帮忙找回以前的工人，去对维持种植园的运作。回到家中后，拉拉可了诚心的对着乔和亚南表达了感谢。看着在家中等待自己的姥姥，拉拉也不再抗拒，她如同小时候一样依偎在了姥姥的怀中。当大家以为是事情平息时，惨死的优素福突然从土地中伸出了一只手。